他应该花了20-30万，但是无法解决他的问题，连轮胎、铝圈、仰角他也都换，可是无法解决问题。我们花了大概3-4天的时间帮他做测试，发现其实它是加力箱里面的问题。车主也说，加力箱好像有给外面的厂换过。我们判断这个加力箱绝对没有换过，变速箱也绝对都没有动过，那个连螺丝的痕迹都没有动过。果不其然，他回去查了记录，就加力箱没换过。我们也是帮他花了1天的时间把它加力箱换上去，现在问题目前都解决了。因为它是4传，所以它的底盘多了2只比较长跟比较短的传动轴。经过那个传动轴的变化，我们判断它加力箱输出的动力不正常，这个没有办法从电脑上看。车子悬空，模拟它在开的那个状况，一个人在下面观察。还是你在下面观察，还是你在上面看？都有啦。但是修好了，准备要销车。如果你们有车子上的问题，欢迎来找群上汽车。